各位看官好，我是曹履虫。今天我们一起去参观赤峰的辽代历史文化博物馆。这个馆非常大，一共有4个展厅。我们先去第1个展厅，宋风辽韵，主要是讲辽代的历史。首先是青牛白马的传说，相传有一位骑白马的神人和一位驾青牛车的天女在此相会，生了8个儿子，逐渐繁衍成了契丹的8个部落。公元907年，辽太祖耶律阿保机成为契丹的可汗，916年立国，947年定国号为辽，与北宋西夏并立。我们熟知的杨家将，讲的就是宋辽之间战争的故事。我们看它的版图，其实和北宋差不多大。这个场景讲的是澶渊之盟。公元1005年1月，辽与宋议和，双方结为兄弟之国。宋每年送给辽岁币银10万两，这20万匹。此后宋辽2国100年间一直和平相处。辽一共设立了5个京城，称5京之治。第一个是最重要的上京，就是现在巴林左旗那儿，也是最早建立的都城。第二个是东京，就是现在辽宁省的辽阳市。第3个是中京，就是现在的赤峰市宁城县大名镇。第4个是南京，就是现在的北京地区。第5个是西京，就是现在的山西大同。除了都城有5个，辽代皇帝还有个40那国制度，就是春夏秋冬会变换不同的行宫居住，包括办公和打猎。这里有2个反映他们打猎的木俑，牵犬木俑和驾鹰木俑。1125年，辽被金朝所灭。耶律阿保机的80孙耶律大使率军到达了新疆阿敏县的也弥里古城，于公元1132年建立了西辽政权。疆域一度覆盖到了现在的几个中亚的斯坦国。这些是当时西辽的钱币、续兴元宝。1281年被蒙古所灭。这就是辽代的全部历史了。接下来我们看第2个馆，北国丹青。这儿都是各种辽代的壁画。这是巴林右旗出土的4季山水图，这是4幅图在墓中的位置示意图。这个是它的立面图，4季风光象征着40那波。选其中的1幅下，看看特写。画面以3簇盛开的牡丹为中心，各种野花竞相绽放，山中群鹿散步，形态各异。这幅是出行图，墓道北面是契丹人的出行图，墓道南面是汉人的出行图。契丹人的出行都有车马相随，汉人则基本上都是11路。边上还有一组雕塑，描绘了同样的景象。这幅是被猎图，5个契丹猎人，有拿弓箭的，有拿高筒靴的，当中一个人还带着一只海东青，是一种极其珍贵的猎鹰。这幅是一位图，4名随从，2个拿伞，2个执杖，像是远行归来，也像是准备出行。空中还有彩云和飞鹤。这个是茶道图，5个仆人正在桌边准备食物，前面有一个男孩趴在竹箱上睡觉，右边有个女孩坐在火盆后温酒。我们重点看一个张世清壁画木，这些壁画保存完好，色彩鲜艳，主要反映墓主人生前的生活场面，有天文图、茶道图、
出行图、飞燕图、对弈图、花鸟图等，宛如地下艺术长廊。再看几张风格不一样的，这张是飞鹤图，绘画在甬道上方，双腿后伸，向墓室内飞翔。这个是铜仆屏风图，画面主体是3扇屏风，屏风上画有湖石、梅和竹，屏风左右各站了一个男孩和女孩。这个是燃灯仕女图，左侧有个仕女向灯中添油，当中是窗和荆案，右侧是仙鹤、红花和芦苇水草。这个是祭乐图，一共有5个人，有人挥袖起舞，有人吹弹乐器，生动地还原了当时乐舞的热闹场面。这儿有2幅，上面一幅是儿童跳绳图，下面一幅是花猫戏球图，都是很有生趣的。再看2幅名画，第一幅是深山会棋图，悬崖之中有一个楼阁，里面有2人对弈，下面有一高士侧杖徐行，有2个铜仆跟随。第2幅是竹雀双兔图，竹上落有3雀，神态各异，2只兔子蹲在地上，一只在吃草，一只抬头张望。接下去是第3个馆，送风疗愈，门口的是辽太祖祭功碑，实物位于辽祖陵。这个馆内展示了一些辽代的生活、墓葬等文化，很多和赤峰市博物馆的内容重复了，主要看几个特别的东西。这个是柏木雕人物真容形骨灰盒，把骨灰藏在木雕的身体中。这个馆内有著名的陈国公主与驸马的金面具，这个是陈国公主的，这个是她的驸马的。这些是铜覆面，等级制度还是有区分的。这2个是耶律洪基埃策和盖泽，辽代的第8位皇帝，一个是汉文的，一个是契丹文的。这个是契丹人的萨满仪式，契丹人的早期的部落首领都是以萨满巫师的形象出现，具有可以和神灵对话的法力，这是一个他们赶集的场景吧。辽代版《清明上河图》展示了他们当时真实的生活景象。最后我们看第4个馆，讲辽塔的平云出梵天。门口的沙盘上给我们演示了辽塔的大致分布，现在还是有很多留存下来了。我们直接看几座主要的。首当其冲的是山西的应县木塔，目前世界上现存最早、最高的木结构建筑，高 65.84 米，里面供奉有释迦牟尼佛呀舍利。这个是庆州白塔，位于巴林右旗，高 73.27 米，是辽兴宗耶律宗真为其生母张圣皇太后所建的塔。这些是庆州白塔上的浮雕，表现了胡人训诗、舞象的场景，反映了辽和西域的文化交融。这个是辽中京大明塔，位于赤峰市宁城县，高 80.22 米，是全国第3高塔，也是现存体量最大的砖塔。这个是朝阳北塔，是辽初在原来隋唐砖塔的基础上改建而成的13层密檐砖塔，高 42.6 米，里面也有释迦牟尼的舍利子。这个是喀左大橙子塔的塔身浮雕，它的第2层装饰了8尊菩萨浮雕，脚踏莲花，身披天衣，姿态祥和。这儿还有河北易县的11尊辽三彩的罗汉像，被德国人倒卖到世界各地，现在均流失在海外。这个是辽塔修建的场景，
都是搭脚手架上去的。在建筑材料方面，使用了砖、石、木等材料混合建造。在施工方面精细分工，这一面全都是斗拱啊。斗拱的作用就是把屋顶的重量直接或间接地分散到下面的立柱上，是中国古建筑中特有的结构。赤峰的辽代历史文化博物馆就带大家参观完了。这个博物馆还是比较专业的，大致了解了一下辽代的历史和文化。至此，我本次的赤峰行程也就接近尾声了。我们下一个目的地再见。关注草履虫，为您不断打造旅游视频攻略。